迎来到巧妈妈说故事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故事是7只小老鼠去海边。那么故事就开始咯。这是关于很有趣的小老鼠的故事。这一家的小老鼠不只是2只、3只，也不是5只，而是有7只，这么多哟。7只小老鼠每天都快快乐乐的去上学。他们是去老鼠的幼儿园上课，跟小朋友上的学校不一样哦。明天开始，老鼠学校要放假了。爸爸说，明天我们全家去海边玩。听到爸爸这么说，7只小老鼠都好开心。小老鼠们说，我会游自由式，我会游蛙式，我要冲浪，我要划水，我想要钓鱼，我会游狗爬式，我会游老鼠式。7只小老鼠活泼又淘气，带他们到海边玩水，安全吗？他们会不会迷路？会不会受伤？会不会溺水？老鼠爸爸越想越不放心，动手做了7个游泳圈，然后用长长的绳子绑着。早上的阳光好亮好亮，带着便当，坐上电车，向海边出发咯。哇，海边到处都是游客，这样的地方，小老鼠很容易走失呀。爸爸说，我想我们还是找个不那么拥挤的地方比较好。有了，这里有个大岩石，还有小海湾。爸爸说，不错不错，大岩石上还可以当守望台，大家都很喜欢这个地点。7只小老鼠很快地换上泳衣和泳裤，跳进海里，哈哈，玩水真快乐。游泳的孩子，钓鱼的孩子，冲浪的孩子，因为有爸爸拉着绳子，大家都很放心的大玩特玩。妈妈说，休息一下，来吃便当咯。妈妈做的3角饭团真的好好吃哦。吃过午餐，来睡一下午觉吧。海风一阵一阵吹来，好清凉，好舒服。不知不觉中，海水涨上来了。醒来的大家发现，啊，糟糕，爸爸怎么会睡在遥远的岛上？小老鼠说，爸爸，赶快回来呀！大伙儿大声地呼喊着爸爸。爸爸说，怎么办？爸爸的脚不够长，又不会游泳。爸爸好着急，好像快要哭出来了。一只小老鼠说，我带救生圈去救爸爸。另一只小老鼠说，我用老鼠式游过去救爸爸。孩子们叽叽喳喳的，你一句我一句。妈妈摇摇头说，不行不行，你们的泳圈太小了，爸爸会沉下去。其中一只小老鼠说，有了，我想到好办法了。我们把游泳圈绑在一起，然后我游自由式带过去。另一只小老鼠也说，我也要过去，我游老鼠式帮忙推过去。爸爸，我们来了，谢谢你们来救我。大家合力的将爸爸拉回来，加油加油，拉呀拉呀，万岁，爸爸安全了。回家的电车上，妈妈说，下次我们再来海边玩吧。今天的故事都说完啦，小朋友还喜欢今天的故事吗？那我们下一个故事再见喽，拜拜。